各位安安，欢迎来到炼金与巨兽。我们今天呢就来开始玩吧。你看马屁股开始，我们呢就开始正式的来生存了啊！哎，对对，就跟之前一样，对，差不多。嗯，好，我们要小心不能踩过这里。然后呢，我们还要那个叫啥来着？先哦，等一下，等一下啦，你等一下再来啦，等一下，我还没把话讲完。对，我们呢，首先呢，先来做一个那个叫什么来着？地狱的不是地狱，那叫什么？等价交换的那个，大家还记得那个魔法球吗？还是什么来着？也就是我们一开始要用的贤者之石，就是这个。有了贤者之石，有什么东西？有了贤者之石，我们才可以开始真正的炼金升华。那其他的像是昆虫跟那个恐龙啊，我们也可以一并的进行。反正我是觉得恐龙的话，虽然说可以很快的就开始发展，不过呢，我想要等到材料多一点啊，还没办法掉出圣甲虫宝石，这个点我是不相信的。我们如果要先拿到什么东西？怪怪的，我好像被弓箭射到，然后我完全没有反应。我们如果要先拿到呢，我们就要先去地底下找一些铁矿啊之类的，然后我们赶快到地狱去。对，那我们就赶快收集吧。煤炭呢，其实到了后期也是蛮重要的，因为它是我们做那个进阶道具用的高级素材，都会叠加上去。我不知道你们以前有没有看过我玩那个等价交换？我记得我玩等价交换的时候，好像是在虚无生存的时候，对不对？就是在很早之前，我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啊？反正那部很久了。不对，好像有更久的，我好像还到了那个叫什么来着？好像是四福生存，对不对？很久很久很久玩过，然后那个时候我好像也才国中还是国小？国中，好像国中的时候吧，第一次团拍麦块那时候，真的好怀念哦。现在大家都而且其实还是会有很多人问我那个关于其他伙伴跑去哪里的事情啊。就基本上就是大家都要上课，然后大家都是你懂的，年纪越大的时候，大家都会分离嘛，这很正常的。对，就是这种那么硬啊。对哦，这个是这个等级还不能挖，所以大家都长大啦，要有些人要帮家里帮忙事业什么的，对，所以就渐行渐远的，这其实是非常正常的过程。好，目前有五颗铁矿，我觉得可以直接做那个我觉得我不要等好了，我就直接做。做什么来着？直接来做熔炉，直接烤。我这样子还有时间去找钻石，你们说对不对？这个分一半给我啊，然后做一点火把。OK， 那我们就顺便来去搜寻钻石的位置吧。这个我觉得一定要堵掉，这个我觉得我还是没办法跳过去，这是我的障碍。就跟不要多说好了。但是看这里的情况，好像也没有其他路可以走还是说我可以直接凿一个，就是直接挖一个。一条路这样，你们看我的滑鼠完全就是刚刚挖的时候就是要挖不挖的，那就是目前的情况。对，目前的情况。OK， 铁矿了，铁镐，不要再铁矿是什么？不过铁这么多也挖一挖了，然后顺便做一个铁桩之类的，可以的话我们就蛮进阶的，超快，超快速进阶，玩麦块最速疗法，请看小白的影片。哈基马鲁，然后还我一根。喂，还我一根，这里是还是自己啊？不够深啊！我看一下这里有没有，这里其实很大，不过就是找不到往下走的路。我铁镐弄到快坏掉了啦！我说好不是要拿来挖钻石的吗？现在应该还，现在应该还蛮下面的了。我现在来到17，该出现了吧？钻石，可是就感觉上在这附近就会有啊。之前我玩那个什么，昆虫的时候很快就找到钻石啦，又没那么难找。哎呀，抱歉，走错路。不要攻击我，我还弱小。等一下，我现在没办法对付他因为我现在的装备等级太弱，他现在还没看到我。我选择绕一下下。找到了，几颗？3、4，为什么这边会空洞？为什么我的滑鼠？拜托冷静一点，求你！好了，拿到了，我们可以去挖黑曜石了。可以，这是安全的，太佛心了吧？没有，下面没有岩浆好，有了，那我们就直接做铁桩，然后，穿不下，这样子 ，OK， 然后顺便做一个盾哦，安全起见。我觉得我一定又要把那个滑鼠给换掉，因为它真的是不太正常。有了，掉出来了，其他的就不用了。然后再一块铁，其实还蛮快的，还蛮顺利的，拿到了。然后我们就把这个给，丢你。好，我们直接架一个门吧。咔嚓 ，OK，
Let's go！ 拜托安全，拜托安全点，安全点，安全点。呜、哦，说好的安全嘞 ！Oh my god！ 后面有别的路吗？上面、下面、左边？哎、欸，这边有。第二集就来地狱，你看这个进度是不是太超前了？可是好像唯一的出口就是这边，我把这个岩浆堵掉，应该是只有一条而已。你还要陪我走很长一段路哎、欸，滑鼠，你这样子就这样子，我们的感情不到一个月。好，目前我找到我的人生中第一坨的荧光石了，我们就赶快跳上去挖一挖吧，不用太多，稍微一点点就好，因为谁什么东西？哎、欸。啊，对，我忘记一件事情，这个世界有昆虫，是有黑寡妇。哎呀，啊，好险是小只的，走开了，我都，哎呀，完了，凋零，有凋零效果。哦，我忘记了啦，我还以为事情可以，哦，天哪，还有吗？好，没事 ，OK， 好，我们赶快，不要犹豫，不要犹豫。这里除了一般的怪物以外，它还有昆虫。对，各位就是懂的，快挖啊你滑鼠，不要这样好吗？你不要再，真讨厌。没有，我爱这只滑鼠。在工作完成之前，在影片录完之前，千万不要说你的电脑和你的设备坏话，因为啊，它会闻到你紧张的味道，然后故意变慢。所以呢，我们要很心平气和的来玩 Minecraft， 因为。你一旦有点动怒到呢，它就会更严重，所以我们不能动怒哦，各位保持微笑哦。在萤幕前面的你们，我没有看到你的微笑哦，笑起来好吗？好，目前有一组了，但是我还可以再收集一些，我多拿一点好了，反正目前没有怪物，有吗？欸，我真的觉得黑寡妇很小只，根本看不出来啊，好险 ，OK， 好，没事，我就继续挖，把这一坨挖完吧。喂、欸。这个不要，这个也不要。说化石，我觉得先不用挖没关系，因为其实化石它到处都好挖。其他的就 OK， 好，那我们就回家吧。我记得回家的路我是从这里钻出来的。哎呦，谢谢你在帮我旁边看路呢，不是啦，你帮我看门啊。可是我没有钱付给你哦，拜不。呼，回来了，这谁啊？哦，好，再来呢。我们如果要拿出贤者之石，我们还需要用到红石，那我就早知道我就先挖红石，我到底在干嘛？不要的，哎，已获得，非常，哎呀，没事，有了，这样就够了，很多吗？11个，很多了。好，那我们就来做我们人生中的第一个炼金术士该有的基本道具，贤者之术 ，OK， 耶，拍拍手，各位，我们很棒，今天很棒，大家都很棒哦。这个可以干嘛呢？就这样。不只可以转换这个，可以转换很多东西。可是因为哈，这个是 1.， 这个是 1.12.2 的版本，所以它其实能够转换哪些的东西，应该是有所长进的。像这个，为什么黑曜石可以转换成岩浆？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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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op it！ 看样子我们去地狱需要再一点时间了啊！我不知道它现在可以转换的东西这么多，它以前只能转换石头跟木头啊，其他的都不行。他干什么？突然，我觉得怪怪的。Hello， 他范围变大。好，目前来到最高级，我不知道什么，我的那个快捷键在调整这个的时候，其实会有点慢，但是没关系。哇哦，酷炫！还有什么可以转换？这个哦，花岗岩可以转成闪长岩。OK， 还有什么可以转换？啊，那个我的人生可不可以也转换一下？从 YouTuber 转换成任何东西？这就是我们。炼金术士的威力，这个火把可以转换吗？不行，那铁嘞？不行，啊，它还可以转换什么？哎，这个其实还蛮酷的，它其实还可以帮你探测地形啊，有那个白白的框，你看你一次换就可以换全部的鹅卵石，还蛮方便的。要不然你以前挖东西，哎，哦，啊，它左上角会有提示啦，它会跟你讲说我要转成什么了哟，这样子。然后如果是对着我用的话，大概会显示成空的吧，没用啊，还可以整批变成岩浆哎。哈哈哈，好吧，就这样，感谢你收看，我们下回见，拜。